福建省九部门四月初联合出台关于促进家禽业高质量发展的实施方案，提出厦门、福州要全面推行禽产品冰鲜上市，逐步取消活禽交易，力争到2025年，该省城区以上市场冷鲜冷冻禽产品供应占比达到30%以上。为了了解该实施方案对商家、消费者的影响，记者走进厦门本地超市及农贸市场实地探访。在厦门同安渡桥菜市场，往常的活禽买卖点如今只摆放着少量冰鲜禽产品。已经从事12年活禽买卖生意的郑小兰告诉记者，以前一天最多能卖50只现场处理的禽类产品，现在从活禽交易转卖冰鲜禽产品还需要时间来适应。没卖习惯，拿几只而已，十来只，十几只，好卖的时候，有节日的时候多一点，没有节日就卖几只。追求新鲜口感是中国消费者多年的习惯，相较于生鲜产品，冰鲜技术保留了营养，更加卫生，同时还有效克服了冷冻产品在口感方面的缺陷。对于全面推行禽产品冰鲜上市的措施，不少厦门市民表示理解，但希望冰鲜产品在质量上要有所保证。冰鲜的就是要冰鲜的，不能是退冻完再拿出来上市的那种，那就不好了。时间不要隔得太长，我认为这个也对于这个鸡鸭的营养啊，这个也不会，可能也不会产生很大的影响。总的来讲，对于这个卫生啊，这个管理啊，各方面啊是有好处的。据悉，该实施方案旨在加快福建家禽产业转型升级，按照规模养殖、集中屠宰、冷链运输、冰鲜上市的发展方向，构建福建省家禽产业高质量发展格局。